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数库3C 团。今天要开箱的又是一个厉害的真无线产品啦，一样是由台湾品牌 Xron 带来的。它在之前2020年出过一支电竞级的真无线蓝牙耳机，就是 Xron 的 Aero。那在今年2023年，终于推出了他们的下一代 Xron Aero Pro， 直接加上了 Pro 的名号，那规格是大大的提升。那这些功能到底多强呢？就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接下来大家都知道，一定是来到开箱的环节，但因为我们是首批的测试者，至于盒装呢，我也还在期待。那说不定是各位会比我先看到它的盒装外观。盒装内容物呢，这一次看了一下，应该就是 Xron Aero Pro 会提供2款，那分别是黑色跟白色的款式。那里面呢就是耳机的本体。接下来可以看到的就是这一条 USB-A to USB-C 的充电线。以及 Xron 每次都会给好给满的低音耳塞跟平均型的舒适耳塞2种。接下来我们来说说这一次产品的外观。这一次呢来到的是一个椭圆形，那上盖呢就是 Xron 的大名，而在下方呢就是 Type-C 的充电孔，看起来应该是走一个非常低调的风格。那蛮特别的是，它在它的充电指示灯上面呢，我觉得是一个蛮大的改变，就是它不是一个小的指示灯，而是一个有流线型科技感的指示灯，真的只能说是低调。你只能在一些小细节，比如说四边的圆角上面还会多一点点的菱形的那个感觉。简单来讲，就是这一次的电竞产品走的是一个更低调内敛的一个外形设计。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耳机的本体啦。既然它有 ANC 跟环境音，那它一定是一个入耳式耳塞的耳机。它就是在它的柱状体的部分呢，用了更多的四角菱形的设计，入耳的地方呢稍微大了一些。那当然就是也有更大的单体跟更多的技术在里面。入耳的地方跟柱状外面触控区的位置一样，有了一个三角形的纹理修饰。那在里面呢，它应该也是一个收音的麦克风。那主要的话，可能是用来做降噪或是环境音的功能。在入耳的上面，你就看到一个红外线的离入耳指示灯。那侧边柱状的下方呢，还有一个银色的 Xron 大名的 logo XR。接下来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 Xron Aero Pro 它的一些基本的规格，很明确可以跟大家讲，这一次升级真的是非常的多。ANC 环境音，它在单体也做了一个升级，这次采用的是一颗9mm 的高分子镀钛动圈单体，来提供它有更好低频的下潜跟低频的瞬态反应。因为我们知道电竞游戏里面大多的射击游戏或爆破声都是游戏里面会出现的，那电竞耳机在这一点一定要做到更好。而防尘防水系数呢，也从前一代提升来到了 IP55 的防尘防水系数。在佩戴体验上呢，我觉得这一次它的佩戴呢是走一个入耳式比较舒适，它不是完全的就直接塞在耳朵里，然后让你觉得很紧。至少在原厂附的耳塞佩戴的体验上，就算使用了正确的耳塞大小，我也是觉得它就是一个比较舒适的在耳朵上的感觉，这样可以大大的提升它在使用上的一个时间，因为太紧的话，那耳朵很容易疲劳。不过也因为这样子，它不适合运动的时候使用。电竞游戏的耳机呢，就请大家还是在电竞的时候使用。好了，那既然是一支电竞级耳机，那我们就先从它的电竞的一些重点跟大家分享啦。你可以在 App 里面直接切换它的音乐模式，或者是它的电竞模式。那电竞模式在它的 App 里面叫做超频模式。当然，你也可以在耳朵的触控操作上面呢去设定它的切换。那既然来到电竞了，那我这边还是强力推荐大家呢，应该要使用它的低音耳塞。既然游戏的时候，尤其是你做 FPS 的射击游戏啊、爆破声啊，其实就是需要有更好的低频嘛。这次 Xron 也是标榜了他们的 Xron Low Latency 的低延迟呢，可以来到50毫秒的低延迟。那我们呢，终于找到实测的方法了，就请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一次的实测。那先跟大家强调一下，我们这次的实测呢是使用它的音乐模式以及它的超频的游戏低延迟模式来做了一段 FPS 射击游戏枪声的实测，请看。而除了这一次 Xron Aero 本身的 Xron Low Latency 的超低延迟之外呢，这一次一样也推出他们新的超级强的发射器。那搭配这个发射器使用呢，它的低延迟可以来到更夸张的30毫秒。而且这次呢，它还想得很周到，因为我们知道发射器其实大部分都是使用给笔电或者是桌上型电脑。它为了让它这个发射器呢可以更稳定，所以它再提供一条很长的延长线，方便你如果今天是让你的发射器连线到桌机，那
它可以因为延长线而让你的发射器直接放在桌上，减少你放在桌子下面的一些物件的干扰。因为我们知道这些讯号的发射呢，有阻隔跟无阻隔，对它的延迟或是它的连线品质是有很大的差异的。像是 Switch 啊，或是 PS5 啊，这些都一样可以来做它的发射器的连接使用。而在这一次 X1 Aero Pro 上面呢，它在 App 里面多了一个全新的功能，叫做 X1 Pro 实境音效。你把这个音效的功能打开，点到这个功能里面，你可以看到它提供了它的音乐的音场的位置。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游戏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什么？听脚步声嘛。那脚步声总是有一些方向性，你可以在里面呢选择的是游戏的使用，或者是你还可以做音乐模式、电影模式、均衡，那也可以做一些个人化的调整。那这些调整呢，你可以在下面直接设定你希望这些方向的位置的声音呢，离你的距离。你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2圈的阵型嘛，那你可以依据你的选择去调整。如果你今天要调整它的位置的话，就会告诉你说，你的个人化会启动，那看你要使用在个人化1还是个人化2。而且它在这里面还多了一个 Turbo Bass 去强化它的一些低频啊、共振啊等等的一些效果。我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当你的这种环绕的音效有了这些Turbo Bass 的协助之后，让那个声音可以更加的有立体感，而且更加的明显。而这个是在目前各大有知名品牌的耳机都开始在做这件事情。好了，作为电竞级的产品，当然对于连线的稳定度也是非常重要的。这次 X1 Aero Pro 呢，它的官方标示呢，它的蓝牙连线只是10公尺的范围。那大家都知道，大部分蓝牙设备都写10公尺，但它后面有标记哦，在无阻隔的情况下，最高可以来到80公尺，这就是一个蛮夸张的连线距离。所以我们来做一个实测，给大家看看我们的连线范围效果如何。那当然，在电竞的游玩过程中呢，绝对不会是单机游戏，大部分都是连线对战。那多人很重要的就是通话的品质哈。那 X1 在这一点呢，它提供了3种技术。那第一个呢，就是它的 Voice Chamber 降噪舱的技术。这次降噪舱的技术呢，在通话上面还特别强调了，他们经过非常多 AI 的运算来提升它对于游戏中这种机械键盘的声音，还有所谓的滑鼠的连点的声音。那除此之外呢，它另外2个技术呢，相信大家也不陌生。第一个是物理性的抗风噪技术，最后呢就是通话的品质。那里面会有塞痛的反送监听的功能。接下来就是来这一段我们的游戏的通话实测啦。我们现在来做的就是它的电竞的通话实测，因为我们知道在玩 LOL 啊或者很多游戏的时候是需要有队友的，那需要跟队友沟通。那这一次的 X1 Aero Pro 的话，强调的是你的键盘、机械键盘的噪音或者滑鼠的噪音呢，它可以有效的去降噪，达到你的通话呢只有人声的一个好的表现。那各位现在听到呢，就是我边讲话然后边敲键盘的声音。如果你现在是用相机收音的话，应该会觉得这个键盘的声音很明显，然后我的声音呢就会隐藏在这些所有的键盘的声音后面。对，那接下来各位听到呢，就是使用了 Aero Pro 之后，它的通话的录音的，我们录出来它的声音频。那我们其实刚刚前面已经做一个实测了，我发现它的降噪效果是非常明显的。你顶多只会在背景的一点点声音会听到一点点那个啵啵啵的声音，但它已经非常有效的把这些键盘的很嘈杂的声音都已经屏蔽掉了。这一点呢，我相信对于有真的在玩电竞或者想要好好跟队友沟通，然后要使用轻巧耳机的人来说呢，它就是一个非常有效果的一个表现啊。那就这次的通话实测啦。它这次在耳机上也提供了快速静音的功能。那在你不管是家人在找你啊，或者临时有事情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去关掉你的麦克风。作为一款舒适的电竞真无线耳机，既然舒适了，你的使用的时间就会增加。那它的续航力呢，也做了大大的提升。官方的标示在单次使用最高可以来到9小时，那搭配充电仓可以来到27个小时。接下来也要讲讲它作为一只音乐耳机，因为它有音乐模式嘛，那它的表现。那这边要先提到的就是在规格上面其实有写了，它是蓝牙 5.3， 所以它也是 LE Audio 的 Ready， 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而在听感表现上呢，这一次它的这个9mm的高分子动圈单体，给我觉得听起来的表现呢，它是人声比较靠前，最明显的差别是在它的所谓的顺态的表现上面。因为我们知道动圈呢，其实在一些鼓声啊或者什么的时候，它顺态会比较慢，但在这一支上面呢，它的顺态反应非常的好。不过它的低频却没有大家想的这么的浓郁。那你不用担心嘛，它有提供 EQ， 那我会建议直接 EQ 的低频呢，你可以把它拉到70%以上，你就会明显觉得它有大大的提升了。小小可惜的地方就是这一次呢，因为是电竞的耳机，虽然它有提供音乐模式，但它的蓝牙编码呢只有到 AAC， 跟 X1
其他的可以到 LDAC 的比起来呢，声音的品质还是稍微稍弱一些。那接下来呢，如果你想要做一些调整的话，其实在这里面呢，它也提供了 X1 一直以来非常引以为傲的 Tero ID 2.0。那它的 Tero ID 2.0，你一样可以在它的里面去做调整。App 里面呢，你就选择 Tero ID 2.0，那它就可以去进行它的一些测试。除了这一个之外呢，接下来呢就是它还可以直接去调整它的 EQ。那它在里面的预设呢，也提供了你非常多的一些预设的 EQ， 像是你游戏需要的脚步声强化，它也跟它的刚刚前面讲到的实境功能一样，它也提供了所谓的 Turbo Bass， 它总共有1到10段去做调整。我个人建议啊，如果你想要更有感觉，觉得这是5段以上起跳的，你就可以得到非常好的低频的效果。讲完了听感跟它的这些 EQ 的功能，那接下来呢，这一次 Aero Pro 相较于 Aero 最大的提升就是它多了 ANC 环境音这2个功能，你一样可以在 App 里面去调整你要哪一种。那主动式降噪呢，跟环境音通透模式，它一样都提供到了 X1 非常骄傲的20段调整。另外呢 ，X1 这一个品牌，它一样提供了耳机的1对2的配对。除了电竞通话之外呢，我们还要做的就是所谓的户外通话实测啦。各位请看我们的实测。我们现在的户外呢，进行 X1 Aero Pro 它的通话实测。那各位听到的就是马路边相机的收音啊，那一定非常的清楚。那现在各位听到的就是这一支 X1 Aero Pro 它的收音品质啊。那它除了在游戏电竞的通话有很好效果之外，那这一次呢，从之前 Aero 的2颗麦克风升级到4颗麦克风之后呢，它在一般的通话品质呢，应该也是相当的不错。就是各位现在听到，那以上就是这次的通话实测啦。最后呢，还是要做小小的总结啦。X1 Aero Pro 它的建议售价呢是3690元。那上市的时候呢，跟各位讲一下，对，跟久了就知道了，在数库的资讯栏里面呢，就会有我们的优惠折扣码，还有我们它的产品的连结。那当然啦，应该也会有一些早鸟的活动，就是请大家可以持续的关注 X1。好了，以上就是 X1 Aero Pro 的开箱体验。我是阿贵，我们下次评测见，拜拜。